我已经习惯不被防护的日子了。是啊，我先问一下那个防御旅馆的部分啊，现在有旅馆工会主张说防旅馆不应该跟那个商办同一栋，因为他们认为这样分流会不确实。原则上不收散客这是确定了，但是你说 他要求到做，他说不能跟商办同一栋，因为这样会害商办的人感染，尽量要分开。我们现在已经有要求他们，我们现在 SOP 是说不收散客的，所以这就是就说做防疫旅馆的跟一般旅馆的分开的。那针对这个居家检疫，这个北市开罚100万重罚这个个案的话，那这个部分确实可以罚得到吗？虽然说罚则非常的高。那就这个罚款就照标准动作做啊，是不是？像那个看这个党内爆发不准。那这个就是该管理要管理啊，但是。对啊，就是反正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。那昨天就是很火速的就做出了开除党籍的决定，那就只有针对张一山的部分。那昨天怎么会这么迅速的在处理？是觉得就是跟党的形象有伤害到吗？这有迅速吗？昨天很快，而且你们这个处理的过程，为什么昨天就只有针对张一山？那蔡宜芳的部分还要再调查？那昨天没有两个人同时进行调查吗？啊，两个人的情节不一样啊。怎么样的情节不一样？一个是不伦论不伦恋，那是另外一回事。另外一个是他怎么会去跟那叫王浩宇是？对。天哪妈，谁授权他做什么事？我觉得实在是天边了。所以你不知道王浩宇这件事情？谁会知道？这个我在媒体上读到怎么读不懂那个什么？他提供资料给王浩宇，让王浩宇来批科打民众党，然后来拉他，对，来边缘化民进党。我读来读去，我说这什么战术？我说无法理解了。所以在市场当你知道很多的网络攻击是来自于自己子弟兵的操作，你自己心里有什么想法？啊，这个你不觉得这很奇怪吗？无法理解这什么战术啊？但是他现在是就是联合绿党，然后去边缘化时代力量，而且他有很多的，他其实他也是都请王浩宇在帮忙蔡宜芳。我听无，所以我讲这些是。无法理解，就是所以话，这些是闽南阿丹妈秀逗，这些在搞什么鬼，我都搞不清楚。但你觉得他一开始，你有很生气吗？你听到这件事情，然后再开始慢慢生气。那你觉得他第一时间说他到摩铁去开会，你可以接受这个说法？哎，好了好了，下一题。可是你中央委员没有获得你的授权，他敢做这样的事情吗？啊，中央委员没有获得主席的授权，敢做这样的事情去跟别的党沟通吗？那个坊间的评论、网友的评论等等都不相信，其他政党的评论也不太相信，那就被开除了。可是党工是他要蔡宜芳自动请辞，因为其实刚刚那个张一善的部分已经就是前面请。是这样嘛？我们该处的处理了，那个是党团的人事，他们就自己要处理了。他现在还是民众党党员，那因为张义善他去跟王浩宇谈的时候，蔡宜芳也在现场，而且也是有跟蔡宜芳有做联合，那你这样子的话蔡宜芳也要处理吗？这样嘛，反正还是有个制度嘛，有个中评会啊什么，反正就是我感觉那个走程序就好啊。 OK， 他是化学委员会的副执行长，来最后一题了。他现在请辞你要准辞吗？文化基金会副执行长的职务，因为他好像利用上班时间吃了就吃了，他好像跟我们共同不会到市长这里，应该在文化局那里就签掉了。上班的时候你要怎么去解决这件事情？市长部分的机要是要不要实施打卡制呢？还是你认为说现在办公不应该要去办公室？